没有去那个什么啊？对，上次我们来打过一次。你说我是怎么知道这次？没有，我就从我这四个礼拜好像都泡在健身房，没有在干。不错啊，健身房至少把那个。没有退化，我就球感受到。受伤的还是就是舒缓消炎。
但要快，要快点。消炎的话是那个吧？用这样子背，这样子背。哎，我不能用，我不能。这样子会有按摩作用吗？我也有那个、啊、按摩的那个。哦。最快的我都拿来抹，是受伤的时候拿来抹的，没受伤也可以抹。其实我正常都还是用这个，这德国的软膏，它是有治疗效果，有用，对不对？这个是有用。有，你已经知道你明天哪天会痛，哪天抹就对了。我每次都是这个地方就会有点拉伤，拉伤，对哦，对，这里，这里，以前是这里，你现在好推，现在是这里，有点拉伤，但是还好，不是严重。你是会当下就拉伤，还是那种没有隔天痛？隔天的。最快就是这种马上发生，想马上跟马上很痛。对，用凉盖过后了。